刺客，开局一把枪，装备全靠枪。和平单排朴仔的夺药率真的是太高了，一把枪进去，朴仔变7套。这把游戏捕捉了6个猎物，赚了983万，希望看完对你有所帮助。这个点位前面是有2个猎物的，我们扎完针直接过去。这来到这边就用余光观察到一个小黑点，注意好，他过去了，我们直接打。有点小马枪，但是不用慌张，看他漏不漏。哼，猎物罢了。这边刚好去舔包，没想到又发现一个猎物，我们直接打。真是太恐怖了，刚刚断触了，不过没关系。畏惧单排顶级刺客了吗？然后那个包是个粉光就不看了，然后这个包呢给我掉了一个7级轩辕甲，我们点上，然后直接出征辐射区。这里刚刚来到了辐射区，就听到有人在打架，那我们直接摸过去看能不能抽一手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这一过来他们刚好打完。然后那边打的包呢就是一些变卖物，我捡完以后，然后直接来到这边，开了那些箱子。来到这边就听到有一把 AUG 的枪声，那我们先等一会儿，看看他过不过来。这里看到他前面，我们丢一个火攻一下他走位。他不吃这套，我们赶紧往后撤，然后丢一颗假雷，丢在这里，看他会不会自己踩上门来。他还在那里，我们赶紧往后拉，因为我们是3级头，被他摸到一颗头就不好了。在这里等他过来一手，看能不能架一手。来了 ，OK 碎星了，那么好，他没了。然后这个人呢给我掉了一个7头，还有一大堆的变动物，但是没有背包。但是就当我来到这边的时候，看他打了个包，我瞬间燃起了希望。没想到掉了一个5级包，那么好，又可以捡这些变卖物了。捡完那些包以后，我们就来刷一下这个制造体。我们刷的时候要注意观察后面，以防后面有人来偷我们。没有人的话，我们继续刷。这里注意看，我不知道你们眼睛是否跟我一样，反正我是看到了一个人就在前面那个小石堆里面，看他摸不摸出来，他现在是趴着的，他应该会摸出来，我们要注意一点。把妹控换上倍镜，出来了，直接打。然后这个人呢也是给我掉了一大堆的变卖物，我们捡上，然后继续去刷去到这个人。然后呢，也是刷完了制造体壳，然后这个制造体壳的话，给我爆了一个晨光。我们去补一下状态，看看它掉了什么。然后呢，这个晨光给我掉了一个轩辕头和一个轩辕包，还有2个变卖物。我们舔的时候要来回横跳，防止有人偷我们。然后收完辐射区所有的箱子以后，总估值来到了983万。我们出来打一下撤离变化，然后就准备撤离了。最后呢，也是小赚了936万。我是刺客触法，喜欢我的话留下花花和关注再走吧。